好，各位同学，我们现在呢就要来开始画梅花的花瓣哦。好，那梅花的花瓣呢，我这里先建议你们先用的是兰蒿中楷，因为兰蒿中楷呢，我这里呢就要先来教你们怎样做勾勒法啊。那为什么我会教你们从勾勒法开始画起？因为我要让你们呢能够学会掌握梅花花瓣的形态，还有它的构造。如果我们对于这个梅花的结构还有形态的了解了之后，我会教你们怎样使用墨骨的方式啊，有颜色的哦。啊，首先呢，我们先来调的是淡墨的笔哦。好，梅花呢，首先我这里先画一个含苞待放哦。啊，通常含苞来讲呢，它这里是从像这样，啊，它是那种特别圆的这种感觉哦，看到了吧？啊，这个是第一个花瓣，然后第二个花瓣呢，啊，像这样子，一、二，旁边呢，它这边是开一点点的，然后第三个呢，这边是左边。然后第四个呢，像这样子，你们这里要注意的是，不要画的时候全部都碰在一起，这样子你看起来就会太实了，这样就不好啊。就是说，它戈壁跟这个戈壁呢，这边是完全不要碰到，懂吗？这边就碰，这边就不要碰到啊。我再画多一遍给你们看，一。二、三，这样理解了吗？啊，所以呢，这个的是含苞待放哦。然后这边再画对面的，看到吗？好，现在我们已经画好了这个含苞的部分，那现在老师就要来教你们怎样画的是全开。好，全开呢，它就是像这样子的，它的那个花瓣。一、二、三、四、五，那这个正面的这个花瓣呢，它是比较难画，因为你这边画大，然后这边就慢慢就会画变小啊，变成是啊空间不足的这个的问题啊，要怎样去避免这个空间不足的问题呢？刚开始的时候是像这样子，一、二。三、四、五，尽量要节省空间，这样子懂了吗？因为这个花瓣呢，有很多新手会常犯的这个的错误啊，有很多新手呢，啊，这个正面的花呢，就是会画成像这样子。问题就在于你这个空间这个部分这边就太大，所以。它这个花瓣呢，它应该是五分之四，你这个呢是可能是你是画成是三分之二，甚至于呢是一半，二分之一啊，这样就不好。所以你在画的时候呢，它的结构是像这样子的，那要怎样把它分出五分之四？很简单，我这边就打一个虚线给你们看。你看，你这边是一、二、三、四。五，这边就五分之四了，看到了吗？它这一个小格里面，它这边就有五个，你明白吗？啊，所以你要记得呢，它这个花瓣的位置是五分之四，OK，就这样子哦。好，现在老师已经把这个正面的部分都已经讲完了咯。好，讲完了之后，那现在我要画的是侧面，一，二。三、四、五，这个呢就是全侧的部分。好，如果你是画上面高下面低的，就是俯视，这个部分是比较大，这个就中等，这里呢就最小，看到了吗？啊，这个呢就是俯视咯。好，现在老师已经画了正面、全侧。跟
俯视。那现在老师就要来教你们怎样画的是它的那个花题咯。这是它的花拓，点两点，这边就点两点，这边也是点三点，这个也是点三点哦。这个点呢要短而粗，要记得哦。那点的时候不要给它点的太细哦。好，如果是你画正面的这个花蕊呢，正面的花蕊是怎么画？你这个中间的部分，这边是要画一个小圆圈，然后这边呢你就画出一个十字形。那接下来你就是画左上角、右上角、左下角、右下角，那这样子完成吗？这样子是还不够完整的，因为你上下左右全部都很规矩嘛。所以我现在是要怎样要给它分出虚实变化。那像这里呢就给它密，这边就密，这边就密，然后这里呢就密。那你看现在我这边呢是比较密，这边就比较疏啊，不要给它每一个地方全部都一样疏一样密啊，这样就不好看，明白吗？这边呢就比较疏，这边就比较密，这样它就有疏密变化了，这样子了解了。那这里呢我再画多一遍给你们看。那这边就密咯，这边就疏，看到了吗？那你看这边是在左边，这个呢就在右边了啊，你看左右它就不一样，这一点你们要尝试哦。好，现在我已经把这个花蕊的部分都已经分得出哪一个是疏哪一个是密，那现在我就是点蕊咯。那这样你这个疏密变化你就可以看得出来了的。好，如果是侧面的部分，像这里，它这个部分呢它是有点像扇子形的，看到吗？啊，所以你打出来的它就像这样子，上面你就在跟它点点蕊，看到了吗？啊，所以它的原理就是这样子，它就像一个扇子一样。那下面的部分一二三画下来，那这个呢它这个点呢是左右点，心字点也是可以哦。好，这个部分也是一样，再点蕊，点的时候你可以自然的点，不要给它点的太规矩哦。那现在老师呢就要来先标明一下，这一个呢是正面，这一个呢是侧面，这个呢是弧面，这个的部分呢是含苞待放，还没有开的。好，除了我已经把这个正面、侧面跟弧面以外，那现在老师要画的是背面的花瓣。好，背面这边要怎么画？那跟正面的画法呢是一样的，那就像这样子哦。一、二、三、四、五，啊，这个夹缝的部分要怎样？不要给它画得太密，不要给它画得太疏呢？这一点呢，你们要必须要学会去尝试，要多加练习哦。好。现在我已经把这个跟正面的这个画法的画好了之后，那现在我就要教你们讲画背面的花瓣。那背面呢，你这里呢是直接画它的这个花拓的部分哦，一、二、三、四、五，看到了吗？所以它这个点的部分
这个前面的山的部分是比较大，然后后面的部分是比较小，这样子就画下来了，明白了吗？这个呢是背面。好，现在老师已经讲完了正面、侧面、辅面跟背面了以外，那但是变化最多的部分呢就是侧面跟辅面，那这里呢是 要怎样把它画出不同的方向。很简单的，你也可以把它画出很像一个罗盘的形式，看到了吗？侧面跟辅面都一样的。好，这个正常呢它就是像这样子。那这我已经把上下左右都已经画出来了，那现在我就是画它的左上方、右上方、左下角跟右下角。这个呢也是作为一个很好的训练的方法。好，所以呢你们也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八个方向呢啊，也可以这样的方式来进行练习啊。这一个呢是侧面的部分。好，另外呢这个的是辅面啊，辅面这边要怎么画。好，如果是辅面呢啊，就像这样子哦。好，现在我已经把这八个方向都画好了之后，同样的我这里也是画它的花丝、花蕊跟它的花托。OK， 这个呢是辅面。好，以上老师目前已经把这个梅花的这个教程呢都大致上都已经都教好了咯。所以呢这个梅花的这个画法呢，我们把它称它为叫做勾勒法。OK， 新手刚开始学习的时候会比较建议使用的是勾线条的方式。这样子会对大家来讲呢会比较容易掌握得到梅花的造型，还有不同的它的特征，还有它的姿态啊。如果熟练了之后，下一节课呢我就会来教你们怎样画红梅墨骨法，明白了吗？啊，希望这一次的影片呢啊也会对同学们有很大的一个帮助，谢谢。